姐妹们，俺哥讲给我打电话，说俺嫂子掉粪毛子去了，没有衣服穿。我问好心粉丝给那些衣服呢，找不着了，穿不洗又不知道塞哪去了。这我的褂子，这条是我昨天给俺嫂子买的裤子，恁猜猜多少钱？可便宜了哈！去给她换换弄弄，俺老婆婆给擦了，我去看看什么样去。愁死你3万！你干什么吃的？你吧，你指望什么呀？有本事别换样呀！怎弄的还？哥，你都光玩那个手机，给洗澡了吗？你还知道来样都换完了，你还来有什么用呀？我来的还晚，才10来分钟啊！你光换衣裳，你给洗了没？怎弄的，嫂子啊？还怎弄的？掉里去了吧？还能怎呢？废物一个，你说？嫂子，你都抹了呀，还能掉里去了？洗澡了吗？还洗澡，浑身都焦黄焦黄的，那抽筋的，你过来闻闻，太臭了这味儿！我还给他洗，我恶心的，我饭都没吃下去。那谁给换的衣裳？咱妈给弄的，我没弄，我刚掉里去的就恶心的难受。光换衣裳没给洗啊？咱妈给弄的，我都多圆圆的，我看着爽，你不知道那爽那死，我立马就出去了。咱妈给弄的，我没给弄。给我洗澡去。那赶上别给洗去。俺要死了，走。换鞋。等我叫王宁给拿鞋来，我给你买。妈去洗去吧，妈洗去。你看你穿棉鞋，你自己穿凉鞋，你给他穿棉鞋。他自己穿的，我没给他穿。得洗，我叫王宁给买了双凉鞋子，等我拿来换。走进去洗去。自己要做自己的港湾，人生路漫漫，累了就缓一缓，换个方向，风景会更好看。路不通就转弯，想不通就看淡，山中会有顶峰。先给你放门口了哈。哦，行，你就穿桌子那儿的鱼吗？就朝桌子上这个鱼呗。行，我找了。靠近理想很暖，不如顺其自然。日子里有遗憾，也一定有圆满。总要学会承担，总要学会释然。美好的生活就在原地打转，等你去兑现。路不通就转弯，想不通就看淡。山总会有顶峰，湖中会有彼岸，总会烟消云散，总会峰回路转。你想要的一切终将会有答案。靠近理想很暖，不如顺其自然。葱花它火太热，葱花一下就火了。一定有圆满，总要学会承担，总要学会释然。美好的生活就在原地。姐妹们，你们俺家这苍蝇也不知道能找苍蝇的。吃饭了哈，王宁炸一个这个小干鱼炸的，然后做了一个红烧鱼，2个鱼。哎，这回不臭了呀！俺那早上那臭的呀，那熏死个人！俺娘那焦黄那指甲人。你还吃饭不你？你还吃不吃饭？这鱼不要吃。恶心人吧！你吃饭你说那个，你尝尝这鱼，这鱼王宁炖的应该好吃。你身上那块什么？反不也是焦黄那个？真好吃，不是巧克力啊，自己弄的巧克力啊。给俺嫂子倒红烧鱼，这个鱼辣，红烧的不辣。嫂子，这回你慢点，知道吧？上厕所。快点吃吧。知不知道？这个辣，你吃那个红烧的。吃吧。